哎呦，你干掉了，你干掉了，走人来呗。去公司了，早点过来。你死啦！你一脸凶狠，破口飙骂。这是国民党彰化立委候选人阮厚觉担任和美镇长期间，疑似因土地纠纷到民众家中叫嚣的过往，随着选战倒数被挖出来。怕是怕了，不会。制作影片的人还刻意点出站在阮厚觉后方两名帮忙暂虾的男子，一人涉及毒品跟诈欺案件，另一人疑似涉及刑事案件。卖桥。明白瞧，影片曝光在网上疯传，阮厚觉自拍影片先道歉再喊告，针对多年好友的一个聚会产生的一个摩擦以及我们的一个争吵，所以说对你的言行我要深深的感到抱歉。对手的一个刻意的在影片的一个剪切以及复制，有意图使人不当选之嫌。阮厚觉直指就是对手陈秀宝阵营丢出影片，意图使他不当选。如果报道的内容是属实的话，本人也严厉谴责这样子的行为。本人相信举头三尺有神明，那在乡亲的心目中也自有公断。阮厚觉特地秀出跑去申请良民证的过程，选前呛虾影片曝光，反走过必留下痕迹。三立新闻徐淑伟。